西餐厅里也可以吃螺蛳粉啊，这样就有你最喜欢的格调和我最喜欢的味道。我不懂化学，我知道这个可能闻起来很臭，但是它吃起来真的很香。你哪怕你就为了我，你就试一口，好吗？不，是，我自己来。哎呀，不行，这太恶心了，我做不到。西餐厅是不会卖螺蛳粉的。诗月，我想念以前的你。我也想念以前的自己。吃独食可不够意思啊！怎么回事？我和朋友去吃饭，店主说这最后几份鸭脚都被你这个新老板打包带走了。你悄不楞声的投了那家快倒闭的螺蛳粉店，那我肯定得带人来捧场啊！祝刘老板生意兴隆，财源广进，恭喜恭喜！哇，够香的。开店可比谈恋爱爽多了，这又能赚钱又能自己吃。哦，我姐和陆璇带辩论队的人马上就到，今晚给你的失恋扫空阴霾，我们姐弟俩包店捧场，怎么样？我这不叫失恋，我这叫单身大吉。走，去我的店。走，今晚喝到吐为止。走。可以啊，刘姐不愧是我刘姐，自己都翻身做老板了。来尝尝啊！你这看着我都想投资了。这种小众地方的特产不适合投资，需要谨慎，懂吗？别理他，他孤陋寡闻。我告诉你，虽然现在这个螺蛳粉没有那么火，但是不出企业，它就会成为美食界的 C 位，懂吗？什么桂林米粉啊、兰州拉面啊，到时候都得靠边站，你肯定稳赚不赔啊！是吗？哎，你也跟这螺蛳粉一样，早晚有一天能够证明自己的魅力。来这边坐。行，今天借各位老铁吉言哈，刘姐我今年不仅仅是单身大喜，完了还有钱维的财富密码，咱今天必须普天同庆。来，我给大家整个抽奖哈，大家坐好位置，我待会儿按桌号抽。来，你们先坐，我去弄一下抽奖。好，谢谢老公。你今天啊，就是陪朋友吃饭，不算是陪我啊。合同顺延1天。这是你的。说不算就不算啊！那要法律干什么？我现在也是比你多学了11年法的人。给你把这份合同看一看，签了。为了避免你以后变成一个控制欲极强的直男癌，我准备了这个。什么癌？你管那什么癌呢？反正就是我们的恋爱必须公平、自由，然后不能互相干涉。给你看看，给你放这儿啊。你这个是雇佣合同啊！来，劳动法不仅保护了甲方的权利，也明确了甲方对乙方的义务。你这不行，我得改一改。来这个。
需向乙方提供每周无限次的牵手、20次拥抱、50次亲吻，还有亲手剃须服务。你这是霸王条款。修改协商合同，法律赋予我的权利，谢谢。来，慢用啊。那我觉得我这个还有很多需要完善的地方，我回去再整理一下再签。那你要是现在不先回去整理，那合同签订之前，我做什么都可以，什么都不受限制，拥抱、接吻这些都不行。你签，我有限压榨你；你不签，我无限压榨你，自己选一个。签还不行吧？那我也要增加一条。现在呢，只是在一个实习期，这个实习期限由甲方来决定，所以呢，你必须得通过实习才能最后转正。如果在这个期间里边，乙方做出任何让甲方不开心或者不得体的事情的话，甲方就可以直接把这合同取消掉。你这个才是霸王条款啊！那你也别签，我也别签，我把这合同一撕，咱俩就一拍两散，708落，2败俱伤呗。我签，我签。哎，你好。我来找一对金头玉女给大家开个奖啊！你干什么呀？我们现在低调啊。哎呀，你俩这小火苗都这么明显了，还地下啥呀？直接公开得了吧？就是。不过这情场得意，赌场失意，你们俩这么腻歪，小心破坏运气哦。你少说点话吧，看我再好。开奖了啊！让我们恭喜1号、5号、9号桌获得螺蛳粉餐券3张。看，6号、8号、10号获得酒水大礼包10份。让我们恭喜3号、5号、7号获得终身 VVIP 卡1张。这怎么能错过呀？没错过。恭喜4号桌获得特等奖。特等奖多少钱？金钱都是粪土，特等奖是我刘老板独家现唱一份，天下独一份。等着啊！哎，觉得这特等奖还可以。你是不是没听过他唱歌？虽然没有天籁的声音，也想唱出内心的旋律，一字一句一曲。给我一枪算了。姐，你这运气真绝了。为了你，我愿意创作属于你。给我过来！干嘛？快点儿！我再次听见那声音，怎么又是谢谢品尝啊？给你喝。不是，穿越了。你全要开啊？谁让你说我运气差？又是谢谢品尝，我运气真的这么差？不是你别开了，我喝完。哎，再给你点一碗。我就不信了。你可以的，你多喝点，你喜欢喝。这个一定是。开一扇门，放下心中多年的啊！难道我扭转乾坤之路就因为跟老板谈了个恋爱就要夭折了吗？所以我的扫把先是入学啊！别想。大家注意了啊！这不是来捡垃圾的，这是清洁海洋环境，这是咱们班本次户外实践活动的重中之重，是要写进班务日志里面去的。大家抓紧时间干。不是周老师，我自己一个人负责的片区域太大了。田维啊，你是班干部啊，要起到模范带头作用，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，啊，多干一些那你的职责。快说。这么大片区域就我一个人接，我觉得太惨了。后来跟老板谈恋爱，果然会倒霉啊。
上又好报啊，这好运就来了。这种人就应该单身一辈子，该没人，烦死！你有小丫头自己一个人嘀咕什么呢？啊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他们不都在那边吗？那边我都打扫完了，用瓶盖的方式把你引过来看一看。这个是新一期的《法制博览》，关于我们2个社区活动的普法论文已经刊登了。真的假的？比我从这走的目标又近了一步，怪不得我这几天运气不好，老天其实在这儿给我一个惊喜。老天爷，那我呢？我呢？学校周围所有便利店的再来一瓶，几乎都已经在我这儿。我有一个很好的想法，我决定了，以后就做你的幸运星，帮你收集所有的幸运，怎么样？恶心。我要一个奖励。好，来了。今天我就做你的许愿池，来吧，许愿吧。我想一个啊，转正公开还我名分。行，你许愿你不能违反合同法吧？人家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那现在我也没有办法。行吧，那就你以后不准再叫我弟弟，你必须改口叫我哥哥。怎么我才叫了几天你就不耐烦了？可以叫你哥哥行？那个以后我不叫你弟弟，叫你哥哥，那你叫我老板。然后呢，你就每天这样给我端茶送水啊，然后给我捏肩膀啊，然后每天晚上要把。看来以后都不能来看你了，属于我的最后一份回忆也没了。小新好像心情不好，今天在海边就觉得他状态不对了。我之前那么兴师动众的撮合他跟陆巡，结果他俩没在一起，我和陆巡却偷偷恋爱了。小新会不会觉得我是利用他在泡男人啊？
这怎么解释呢？背着好姐妹偷欢的感觉，真刺激。气死我了！要搁东北，这种抢闺蜜男人的埋汰会早被笑死了。那个，生气伤身，我们换一个不看这个就好了。杨雪舞，你当初虚情假意的骗取我对你的信任，得到了四爷。既然你曾说要把四爷交给我，那这次我就会好好的把四爷收下。哎，再换一个，再换一个。我充其量就是个普通小蜜，我们这种普通小蜜见面只会说早上好，老板。要真的是第一小蜜和最好小蜜，不是这么说的。别早上了，老板。再换一个，再换一个。不是你这个网址有问题，我来。千薇，我们聊聊吧。你要是有事，你就先。没关系，家里的小事。千薇，你还记得那儿吗？开学的时候，我们一起被罚跑的地方。当然记得了，当时你明明什么错都没犯，结果跟着我们一起罚跑。其实我一直都循规蹈矩，那还是我第一次被罚，还挺特别的。其实要不是那一次的罚跑2圈，我想我们应该也做不成朋友。所以我觉得，值。小倩，有些话我一直没跟你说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得跟你说清楚一下。我之前真心的是想帮陆巡追你的，还好你当时不喜欢他，结果误打误撞我们2个就在一起了。其实我喜欢陆巡的，那次过来跑圈，有一半的原因都是因为他。你喜欢他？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很久了。广告都是骗人的，谁都印子，只要不去挠，好好养护，就不会留疤啊！别自己吓自己。亲爱的，老陆和他爱人出差了，陆巡呢刚刚结束毕业旅行回来，这几天就在咱们家吃个便饭。这个送给你。这只是我去旅游的时候，导游送给我的纪念品。我去你家吃饭，你妈说你喜欢，我就给你带过来。但是我没想到会让你误会。那你今天为什么还要带我来这里？学校总有关于你跟我之间的传闻，我一直想找机会跟你说清楚。改 QQ 名字、报法学院都是巧合，跟你没有什么关系。但是我不想让你误会。也不想让我喜欢的人误会，就这个你看得出来吧？对不起。哎，小青回来啦！
群为了见小新，可是下了不少功夫。哦，我和陆巡只是朋友，你们就别再误会了。我也不想他以后再尴尬。不是陆巡这个死弟弟，他怎么回事？我一直以为是他的心意被你拒绝了，我还安慰他好久。就是我理解错了。其实也不是，只是因为我不想大家知道我单相思失败，所以一直都没有说。不是我真的没有那个意思啊。不怪你，千薇。其实我原本呢，还满心期待着陆巡有一天会回心转意，但直到我看到他为你收集瓶盖，那个时候我就已经放弃了。我和他从小就认识，我了解他，他不喜欢喝饮料的，但却能为你收集满满一整盒的瓶盖，这大概就是用心和顺手的区别吧。千薇，这不怪你，但我现在还没有办法做到去祝福你们。我想我需要一些时间，自己一个人去消化一下。希望你能理解我。当然理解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只希望你知道，不管在什么样的条件下，我都是你的好朋友，我都会支持你的。别说这些了，还有啊，那次我在图书馆的借书记录里边看你喜欢这个画集，正好这次他们新进了一批货，我就帮你借来了一本，希望你看完能开心一点。谢谢你，还太晚。那我先回去了，你再自己带会儿。人要是没有回忆，就活不下去；但是只有回忆的话，也活不下去。梦总是会有醒来的时候，不会醒的梦，总有一天会变成悲伤。小满说完这些话，送还了不属于自己的羽毛。我是不是也该放下这块水晶和对过去的执念？先生，我们店里抓满200元，可以免费送您一个娃娃。不用了，这娃娃可能就不属于我吧。还有这些，你也放回去吧。崇文，你要是不开心的话，我可以陪你。一会儿还会下雨，我这有伞，我们一块走吧。
不用了，我不喜欢打伞。哎，听说了吗？金管系一哥们儿把自己的项目放在大学生创业网上拉投资，结果被人骗了，自己攒的启动资金全没了，现在到处找人借钱呢。太可怕了！现在傻子都不够用，都轮到大学生了吗？哎，谁说不是呢？哎，陆璇，也太累了，出去喘口气吧。咱买瓶饮料提提神。我差一会儿啊。对对，走了，陆璇。走走走。啊，我确实有点累了。嗯，说在自习室吗？人呢？就剩个电脑吧。既然如此，让你骗我，就上人人网给你自爆一下。等以后我有钱了、有能力了、有精力了，我呢就要办一个公益的法律援助平台，不光办，还要更加广泛的给大家普法。我觉得你这个想法很好。这个网页由2个法学生搭建制作，一个想用热血和勇气创造更加公平正义的法治环境，另一个想要陪他完成心愿，走向有他的未来。感动了？好娇贵。你说吧，你什么时候暗恋我的？你别误会，我只是剽窃你的创意而已。你等等，你还没跟我说，你之前为什么没跟我说是你拒绝的小新？你之前总想着跟我争第一，我这么做是为了拉拢你统一战线，兵不厌诈。你要是还生气的话，我可以帮你灭掉。别停，这样，你把那个千纸鹤的那个情书给我看一眼，我就原谅。千纸鹤情书，当初给你你不要，现在能那么轻易给你吗？这位弟弟啊，你要知道你现在还是在实习期，所以呢，我劝你注意一下你的言辞。之前给你你不要，现在要拿回来呢，得有点条件。想看情书呢？等网站正式上线，咱们俩先把那100个案源给做完了，网页的样式我也已经设计好了，准备在学习的前后端开发。还有再就是公益法律援助的目标群体，本来对互联网就不是特别的擅长，所以我打算在里面给他们。你不用弄这个，你就直接弄 APP 就好了，那个简单易懂，包教包会的，比这个方便多了。这才几点呢，你就开始做梦？智能手机还没普及，怎么做 APP 呢？我跟你说，未来 APP 一定是大趋势，正好我们借着这次机会就可以抢占先机啦。你认真的吗？我为了做网站，我已经学习了很久了。你能不能不要因为你的一时兴起就异想天开？我没有一时兴起，也没有异想天开啊。这个项目的策划我也写过啊。在哪儿？不对，这是上一次的事儿。我告诉你，千伟，这个事情根本就不现实。如果我们现在做的是网站，所有的一切我们都可以自己去包办。但是 APP 呢？现在市场上没有一款成熟的 APP 项目，没有现成的模板，难道我们自己去手写数据代码吗？还有，具有保护隐私性的服务器都还没被开发出来，难道我们自己去开发服务器吗？这些问题怎么解决？我知道你今天冷静啊，咱们慢慢来。这些事情其实都可以一步一步解决。你这样想，我们先把它发到那个
大学生那个创业网站上去，然后呢就去找那些投资者，我们就有了初始的资金。有了资金之后，我们就网络上的骗子那么多，你怎么能轻易的相信他们呢？而且，哎呀，我知道你的担心，但是真的没有关系，很安全，老师也推荐过呀。再说了，人家那个都要层层把关。麻烦你，我说话的时候你能不能不要插嘴？只会冲动的理想主义，真的自讨苦吃的是你自己。那时候在战鹰，我说起法律援助平台，你也说我不切实际、理想主义。原来无论在哪个时空，你都这么独断专行，从不考虑我的意见和感受。你就是不能相信我是吧？我不是不相信你，这是不切实际。我提出一个想法，你都没有想可能性就拒绝我、否定我。我是你的女朋友，不是你的员工，我们是平等的。我也有自己的想法，你呢？你一句话都不让我说，非要这么偏执是吧？可以啊，那我们就不要一起创业了。以后你做你的网站，我自己去拉 APP 的投资，好吧？我们就不适合一起工作啊。钱伟。这一次我们的大学生艺术节，学校里很重视，省里很重视，市里头领导也很重视。所以说呢，我们院呢，一定要拿出一个好节目来，啊！大舆论这次活动，你不看我是大家有什么好的想法、好的点子，都来说一说。没有人主动来发个言吗？钱伟，你回点子多，来说说你的想法来。我们现在讨论到夜市街，对。别光想着吃了，马上就是为期1个月的海州市大学生艺术节了。今年轮到我们学校去主办，学校领导说了，每个学院都必须出节目。别的学院现在节目都已经排上了，咱们学院连个影子都没有。我在这辛辛苦苦的开动员会，你在下边无拘无束的开小差，要不是我咬牙坚持着，我就得背过气去。对不起啊，老师。哎，刘诗韵，你闹得这么欢，你是有什么想法吗？有想法吗？真要我说呀？说。你总不会提议拿我去表演万箭穿香吧？我想了一个节目，就是把《西游记》改编成音乐剧，然后我自己编曲唱。刘姐啊，你这是在想节目还是谋杀观众呢？你这嗓音谁受得了啊？好，不是非让我说嘛，我就开个玩笑，抛砖引玉嘛。哎，你看看我的吧，我的梦想还是转入音乐系，到梅奔登台演出呢。你这个过分了。不是干啥？五音不全就不能有音乐梦想吗？既然重来了一次，不只要帮自己逆风翻盘，还要帮朋友实现梦想。你怎么说话的你啊？真是认真的，没开玩笑。你不试试怎么知道啊？没事。再说了，你说现在除了这个以外，你们还有别的想法吗？不试试那怎么行啊？反正老师，我愿意相信老刘。往常的这种跨系演出呢，其实是特别加分的。
宣传力度很大，反响呢也特别的好，还能够给学校争光。但是最主要的呢，还能够给老师多加点分。是这样啊？是那个刘诗韵，你把你那个报名表和那个资料拿给我看一下。你这有想法是好的，怎么不早说呢？咱俩不和，你坐过来干嘛？我做过了。那个这样，我们表个态，支持老刘的，我们就一起起个立，好吧？啊，我那个要不要支持？我支持老刘。我也支持老刘。支持老刘，支持老刘。我也支持老刘。我也支持。我也支持老刘。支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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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也支持。支持老刘。加油！加油！好，这个事就这么定了啊。陆巡、钱维，你们俩负责统筹。今年报上去的3号学生，人选由你们排好。这出戏呀，对你们的评选是有帮助的。无论以后是申 offer 还是申请国外的大学，那都是有益无害。一定要用点心，上点心，把这个排练好啊，努把力。哟，看来跟你又成对手了。我不想跟你成为对手。我想。好起来。这一次我一定要拿到13号。惊鸿奋起千钧棒，一代更比一代强。老师，哎呦，老师，我是那个法学院的学生，我就想问一下您，我们的那个结果出来了吗？失日成圆日是吧？对。那什么，这个节目啊，这个情节太复杂了啊！复杂吗？不复杂的呀，我给您讲一讲，您就觉得一点都不复杂。让他们听一听，也听啊，也听行。高见啊！是这样的，首先你看我们这个失日成圆这个名字起的就非常好。我们这条故事线呢，其实就是蝎子精和这个唐僧的故事。蝎子精本在如来座下听禅，因爱慕金蝉子，故意被贬下凡。蝎子精在流沙河畔苦苦等金蝉子10世，此生金蝉子化为唐僧，拥有了孙悟空，终于得过流沙河。然而唐僧已经忘记了2个人的誓言，一心取经。星辰又不惧，恋在人间烟火里，不偏不倚都是你。我的余生都是你，一往星辰又不惧，恋在人间烟火里，不偏不倚都是你。我的余生都是你，一往星辰又不惧，恋在人间烟火里，不偏不倚都是你。我还有无数事情要去做，无数的可能性都会逼着自己去做，还好未来有你会陪着我一起去做，哪怕我会失去无数的东西，哪怕我失去千千万万，但我不能没你。即使一直以你的灵魂，我也如此珍惜。女孩，我发誓对你毫无保留，做我唯一，你是我唯一最美的回忆，最特别的定义。Yeah baby， 我会为你抵抗全世界，想与你白头到老，携手环游全世界，任何地方有你在就是我的全世界。
我就是你的才会撑起你整个世界，谢谢你整个世界穿过最美的边界，不需要告别，谁让我们如此热烈，是前世的姻缘。躺在闪烁自然的星空，我将你融入我的怀中，我的余生都是你，一往情深又不羁，恋在人间烟火里，不偏不倚都是你。I got a crush on you, babe. I can hide it on my feeling. 还需要我再好 to prove 你知道 how much I love you， 余生都是你。I got a crush on you, babe. I can